蔡医师，我做完这个打呼的手术之后，我是不是就完全不会打呼了呢？这个要考量到这个手术的功力啊，医师的手术功力如何？因为打呼的手术并不是一个很简单的手术，这医师必须要经过很专业的训练，也有丰富的经验，才有办法做得到让打呼显著的改善。要能够显著的改善打呼，手术也必须要做到3件事。第一个，手术前的检查就要能够精准的把打鼾的部位正确的诊断出来。那第二，手术中也要针对这些阻塞的部位，精准的把它处理，让呼吸道畅通。第三，针对一些比较肥胖的病人啊，或者是熬夜的病人，手术后一样要进行生活习惯的管理，要改掉爱吃宵夜、身材肥胖，或者是这个熬夜啊、作息不正常的这些坏习惯，让生活重新回归到一个健康的饮食和作息，那打呼常常就可以大幅的改善。看来这个治疗真的是细节满满，不止术前要找好医师，我们术后也要维持好自己的状态。没错，大家一起加油。